哥，你看我这手机都用了2年了，马上要出新款了，你能不能支援一点，换个新的？手机嘛，能打电话能用就行了，追这个时髦干嘛？哥，好不好嘛？我保证好好爱惜。哥啊，我想过了，还是算了。我看你也不容易，等明年再说好了。没事，正好最近我想把这个院子好好整整，也得花钱嘛。顺便我多带点，到时给你拿点啊。不过明天得要去银行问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带啊。哪用那么麻烦？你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键，打开抖音，点击我的钱包放心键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和返现活动。好的，那我马上去弄啊，到时候后还到账还上就行了。嗯，哇，哥，你今天烧的菜真好吃啊！给你买个手机而已嘛，不用昧着良心说话的。哪有？我说的话比珍珠还深，是真的好吃啊！哇，这菜也好吃，的啊。好吃。